世界各国陆续咧开放边境咯，咱台湾咧有风声讲8月就会来开放。指挥官陈时中讲，未遐尼久哦，会搁较早。台大儿童病院院长黄立明讲，要开放边境，都要考虑2项的指标：第一，爱这个提升疫苗的覆盖率；第二，确保医疗的量能。伊认为7月初就有机会来开放。指挥中心即卖正咧规划，要优先开放予商务客来入境。8月的时候，大概我们采用大概不会把它规划到那么久了。指挥官陈时中上自信讲，在咧8月前有机会会当放入边境。伊家即卖看法嘛真乐观。中国医药大学呼吸病院感染管制中心副院长黄国斌讲，全国染疫率已经达到10.5%，加上有着还无通报，差不多来到20%。那3剂预防射涵盖率超过60%，差不多达到8成的群体免疫，已经做好拍开国门的基本准备。不过疫情发展，上车搁观察到6月底，台大儿童病院院长黄立明是认为，想要拍开国门，要考虑2项指标。长者的疫苗接种率最好是能够到80%左右。第二个呢，我们的医疗量能是足够的。那在7月疫情明显下降以后，其实就有可能可以考虑开放国门了。即晚入境检疫赶快维持7+7，指挥中心当地咧规划优先开放商务客，会缩短检疫的时间。不过无论是3+4或者是0+7，外界烦恼敢会造成另外一波疫情搁压起来。希望说是严格要求，说是要打完3剂的人哈，那才能够说享受0+7的一个权利了哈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其实0+7大家会做得比较心安了哈。3剂以上，然后有做这个口水的检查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是可以自主管理。但是他这些来自比较高感染区，并没有打3剂以上的疫苗哈，那我是觉得这个还是有一些风险。卫生建议入境检疫会当考虑先做3+4，看疫情的变化。这个随时做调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